今年3月，有一个余姓男子在新北市淡水的店家持镰刀挥砍恐吓，原来是店内其他的这个消费者在咳嗽，但他没有戴口罩，让这个余姓男子气得飙脏话，还拿起镰刀来恐吓。对方现在气得提告，而士林地方法院认定这个余姓男子涉犯公然侮辱以及恐吓罪，判他拘役30天，得一颗罚金3万元。今年3月，在新北市淡水出现这可怕的画面：一名穿黑色衣服的男子一边骂人，一边走出店家，最后找到自己的机车，从置物箱里拿出一把镰刀，又走回店家。店员一看情况不妙，立刻闪避。男子的朋友赶紧上前要拦住他，就怕他手上的镰刀会伤到人。他们咳嗽什么都在外面发生，那女生后来讲说不能进来里面吃东西，也避一下，就这样。真的是啊，将心比心呐，一个误会如果解开就好。这名男子为何气到挥手上的镰刀？原来是在3月1号当天，这名男子来店家消费，突然对着一名女子飙骂3字经，接着问对方是不是有新冠肺炎，怎么可以对人咳嗽，没有戴口罩。随后就拿出车厢里面放着的镰刀，回到店家挥舞。被害女子吓坏了，马上报案通知警方。男子到案后辩称，拿镰刀不是要攻击人，而是要去五金行买刀比对用的。但是这挥刀的举动让当时在场的民众都吓坏了。法院也认定余姓男子涉犯公然侮辱罪、恐吓罪，合并执行拘役30天，得一颗罚金3万元。其实防疫期间大家都很紧张，只要听到咳嗽声就会很敏感。但如果过度紧张，不但骂人，还持刀恐吓，不止病毒没有防到，还要为自己的失控行为负起法律责任。华视新闻刘玉君、张兆元报道。